绝地求生、刺激战场、武器排行推荐、后期武器用什么。刺激战场作为绝地求生的正牌手游，武器枪械肯定也是完美继承和还原的，大家应该对武器的选择还有使用技巧有疑虑，快随小便来看看绝地求生刺激战场的武器大全吧。狙击枪可谓是绝地求生刺激战场的后期神器，后期这么远距离大家都有四倍镜八倍镜，谁还给你打步枪啊，都是一发狙击爆头解决，千里之外取他人手机，足以见狙击枪的作用之大。步枪的优势更加优于冲锋枪，无论是近距离扫射还是很多情况下的远距离点射，步枪都是非常好用的枪，配件也十分齐全，可谓是上得厅堂下了厨房的武器啊。冲锋枪这一类武器优势在于稳定的后坐力和极快的射速，在这种拐角小房间内的神器不以威力著称，而是以高额的射速秒杀敌人。散弹枪又名喷子，大家在阴人或近距离作战时的神器，如果子弹全部命中，一发就可以杀死敌人，不过玩法有些比较难，杀一把雾天和前期作战的神器。手枪这种枪在后期基本上没啥作用了，一般都是前期没捡到枪，随便拿到把手枪就和别人杠枪了，后期基本上都可以丢掉了。近战武器除了平整锅，基本上玩家都是不会捡的，只有两个人同时落在一起，而你拥有近战武器的时候就可以直接爆人家头，特别是平底锅，能防弹不说，还能够一下打爆敌人的二级头盔，